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带你了解真正的中国。今天是2023年7月3号，这期啊，咱们继续聊一聊普里戈金，聊一聊瓦格纳。今天啊，沉默已久的瓦格纳呀，终于有了新的消息。这个不是瓦格纳的头子啊，普里戈金本人发的，而是这个一个隶属于瓦格纳集团的社交账号发了一个通知。他是通知这么说的啊，由于暂时不参加俄罗斯对乌克兰的特别军事行动，并将转移到白俄罗斯，瓦格纳暂时停止区域招募中心的工作，为期1个月。这个新闻呢，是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7月2日报道。昨天也还有很多媒体啊，说这个在俄罗斯的很多城市，瓦格纳的这个招募中心啊还在运作，而且还有记者啊去打电话核实，结果今天这个瓦格纳就发文称暂停招募1个月。其实这好理解，瓦格纳现在麻烦缠身，千头万绪都要处理，所以这个征兵中心没来得及关，这个俄罗斯人呢也还没有关注到这一块，就这么简单。你想想，这个瓦格纳集团这个大楼啊刚被政府没收，把他那个招牌啊已经摘下来了，然后这个瓦格纳有很多集团公司啊，有传媒公司，还有餐饮公司，还有普里戈金啊他媳妇名下还有很多餐饮公司，很多资产现在都要去理清。相比较瓦格纳普里戈金个人的财产而言，普京啊俄罗斯啊现在更关注的是肃清普里戈金的余毒啊，这种词啊咱们最熟悉。俄罗斯的宣传机器啊现在已经开动起来，在有组织的有计划的逐步啊扭转俄罗斯的老百姓啊对瓦格纳的印象。很多人不清楚啊，这个不容易啊，普里戈金的瓦格纳这个叛乱，俄罗斯方面应对比较混乱，与俄罗斯啊侵略乌克兰早期的那个混乱呢是差不多的。俄罗斯刚侵略乌克兰的时候也是混乱，因为他之前说的全是假话，像全世界说的都是假话，说他是演习，说他是干这个干那个，绝对不会什么武力什么进入乌克兰等等。结果啊他突然长途奔袭基辅，导致什么呢？导致他，因为作为一个国家，你的宣传机构宣传机器早就开动了，你说不会打战的。那个扎哈罗娃还说啊，这个天天辟谣赌咒发誓，拉夫罗夫啊也是撒谎，宣传机构宣传机器都开动起来在撒谎，结果突然你让宣传机器180度转弯，他做不到。那么这个混乱的局面在瓦格纳暴乱这个事情上面又反映出来了，是一样的。所以这个政客啊，这个杂志啊，他说啊，克里姆林宫的虚假信息产业在混乱时刻难以迅速转变叙事结构及其方式，俄罗斯的影响力形成效应往往是其宣传机器在数月甚至数年内不断累积发展起来的。他们说当被要求几乎在一夜之间转向新的叙事方式时，他们很难做到，因为自己否定自己实在太难了。用咱们通俗易懂的话说，就自己打脸打得太快了不行，翻车翻得太快也不行啊。具体到瓦格纳啊，自从去年5月份开始，瓦格纳介入这个巴赫穆特之后啊，普里戈金本人有意的在社交媒体，他还有一个水军公司，大家一定要记着，他那个水中公司天天在渲染瓦格纳多厉害多么英勇，然后在巴赫穆特打了10个月，你不管他这个仗打得怎么样，但是相比较国防军啊，因为国防军好像没有什么战绩嘛，在乌克兰战场上，俄罗斯的正规军啊，基本上都是惨败，什么基辅啊撤退，然后哈尔科夫、利曼、伊久姆、赫尔松大撤退等等，唯一可以说到的就是马里乌波尔。那么你不管怎么说，瓦格纳是把巴赫穆特占下了，所以普里戈金本身啊，他也在引导舆论呢，操纵舆论，加上俄罗斯的媒体官媒，虽然啊，绍伊古控制了这个国防部，他是刻意淡化瓦格纳。你看他那个普里戈金啊，拿下苏洛达尔之后啊，俄罗斯的国防部发的战报，他都没说瓦格纳，结果啊，这普里戈金又是大骂，说这个绍伊古啊，窃取了他们瓦格纳的成果，这个苏洛达尔啊没有一个正规军啊，全是瓦格纳拿下的。什么意思呢？就是绍伊古啊，他在国防部，在他的这个一亩三分地，还是想淡化瓦格纳的这个影响。但是普里戈金啊，他是这个俄罗斯的这个叫什么民粹主义代表啊，他在网上煽动，然后俄罗斯总有一些媒体啊电视台啊还是要去宣传他。那么在这10个月里面，普里戈金他已经被俄罗斯的宣传机构啊把他吹捧成民族英雄，尤其是拿下巴赫穆特以后啊，拿下巴赫穆特之前，是不是普里戈金跟绍伊古又闹翻了啊？他限期啊好像是5月10号之前，你要不怎么样怎么样，那我们瓦格纳就撤出巴赫穆特。后来这绍伊古啊下了命令，瓦格纳
如果敢擅自撤出巴赫穆特，就格杀无论，算是临阵脱逃嘛。这个咱们都介绍过，后来普里戈金还不知道是怎么协调的啊，继续在巴赫穆特坚持下去了。那么当瓦格纳拿下巴赫穆特以后啊，普京可是亲自嘉奖，普京亲自表扬了瓦格纳的战士，那这个一下就把瓦格纳在俄罗斯老百姓心中啊这个形象就达到了一个顶峰。这个大家不难理解啊，普里戈金啊他个人啊就成为了俄罗斯的民族英雄，也是扭转俄罗斯在乌克兰战场一败涂地的这个超级战神。我记得啊，我可能是因为在有一期节目里面把这个普里戈金跟东方大国的某一个民族英雄啊相关联了一下，应该是这个事，然后就被那个某瓜呀给封杀了啊，禁言。实际上我没说错啊，因为你从俄罗斯的角度来看，那个时候普里戈金已经成了俄罗斯的民族英雄，所以说现在啊普里戈金叛变了啊，武装起义，那你说让俄罗斯的媒体宣传机构他180度转弯，他怎么转？现在就要批判他，怎么批判？所以说这个也挺难为啊俄罗斯的这些宣传机构的，他只能啊缓掉头啊，就是慢慢的一步一步来，现在是在抹黑这个瓦格纳。普里戈金首先一个他不能互相否定，就是瓦格纳拿下了巴赫穆特，你这个你得承认，你总不能连这个都否定了，说瓦格纳根本就没拿下巴赫穆特啊，这个得承认。但是呢他得降调子，说巴赫穆特不重要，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巴赫穆特是拿下了，但是拿下巴赫穆特也不能说明什么，你一个月就应该拿下，两个月拿下，结果你拿了10个月，所以他只能这样去降低巴赫穆特的重要性。那么现在啊你还要告诉俄罗斯的民众，普里戈金既然是英雄，他为什么突然就造反了，成了叛国，对，你得向老百姓解释啊。所以说啊，俄罗斯的这个宣传机构啊也绞尽脑汁啊，首先是俄罗斯的官方叫国家杜马，这个官方啊先出来给个解释，民族英雄怎么就沦落为或者叫蜕变变成叛徒呢？周四俄罗斯国家杜马国防委员会主席卡尔塔波洛夫发表讲话，解释上周末瓦格纳军事集团发生兵变的原因，因普里戈金拒绝与俄罗斯国防部签署合同，将瓦格纳的控制权交给国防部。卡尔塔波洛夫称啊，首先是钱，其次是愚蠢不受约束的野心，第三普里戈金的激动状态，所有这些因素结合在一起导致普里戈金企图叛国，把其他的同志引入歧途。你看，这是国家机关啊，这是俄罗斯的杜马叫国防委员会主席出来解释普里戈金为什么从一个民族英雄啊堕落成叛国贼。他的解释很有意思啊，第一个是钱，这个普里戈金就是个商人，一心只有钱，满脑子都是钱。第二个是普里戈金是个蠢，叫什么私欲膨胀啊。第三个就是普里戈金啊当时是疯狂状态。但是我感觉这个俄罗斯国家杜马这个主席啊卡尔塔波洛夫这个解释啊非常牵强。第一个说普里戈金是为了钱，那他为了钱更不应该反抗啊。这个普京都说了，去年一年给了普里戈金800多亿卢布，这是国防部给的，然后给普里戈金下面那个餐饮集团呢也是800多亿卢布这个合同。俄罗斯国家电视台啊叫一台现在也在开始宣传啊，这个瓦格纳一共从俄罗斯获得了多少钱啊，他是这么说的，他说瓦格纳通过国家合同拿到了98亿美元，此外协和公司拿到了96亿美元。这个协和公司大概就是普里戈金的那个餐饮公司的集团的名字。2023年7月2号，俄新社报道，电视节目主持人基谢列夫在俄罗斯电视一台的一周消息节目中说啊，普里戈金的瓦格纳集团一共获得近8600亿卢布的政府合同，而普里戈金控股的协和公司则拿到了价值8450亿卢布的合同。他这个恐怕说的跟普京是一样的，他这说的是合同啊签的可能是10年，每年是800多亿嘛，10年不就是8000多亿长期合同。他说啊，由普里戈金创办的私营军事公司瓦格纳在与国家签订的合同中获得资金超过8580亿卢布，这是一个接近10000亿卢布的数字。根据他的合同，普里戈金控股的协和公司提供了价值8450亿卢布的服务，这并不意味着他们赚了那么多钱，但这充分说明了他们业务规模和蓬勃的野心。本周早些时候，普京总统宣布，当局打算调查协和公司的收入。
入，该公司从国家获得了800亿卢布的食品供应和军队餐饮合同。然而，总统表示希望在这项工作中没人偷过东西或偷了点东西。这个是俄罗斯啊国家电视台现在正在宣传，意思就是普里戈金啊通过与俄罗斯国家合作赚了很多钱，盆满钵满了。那这个也说明啊，这个俄罗斯国家顿马这个国防委员会主席说的就不对，第一条就不对了，说普里戈金是为了钱，人家为了钱这么一大合同在履行啊，他造反跟钱过不去啊。其次是愚蠢的不受约束的野心啊，这个我觉得说得过去。这个普里戈金个人私欲膨胀，胜利冲昏了头脑啊，觉得自己有机会，这个不好说啊。王侯将相宁有种乎，又有钱，手上又有枪杆，而且他以为这个瓦格纳非常厉害。大家想一想，普里戈金他的逻辑是什么逻辑？你看他富可敌国，有的是钱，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他有牌照，就是他只要能招来人，你看有钱他就能招来人，招来人他就有力量，他那个瓦格纳就可以由2万变成5万，5万变成10万，可以变成50万，他又有钱，他在非洲还有金矿，还有那么的业务都是暴利，然后他又在巴赫穆特打了胜仗，北约的装备啊，什么乌克兰正规军也不过如此。你说在这种情况下普里戈金膨胀，那不是天经地义吗？然后再对比一下俄罗斯正规军绍伊古，那简直是狗屎不如，窝囊废，还有格拉西莫夫，这些人呢说白了给他钱他就会为普里戈金卖命。那不是传言这个前特别军事行动总指挥苏洛维金啊，空天军总司令，不就是拿普里戈金的钱吗？普里戈金每个月给他顾问费，大概有一笔钱打给他，你看就把苏洛维金收买了。从普里戈金的角度来说，我有的是钱，我还有权，我有枪，我有军队，然后你们这些国防部的正规军的头，这些将军我都可以收买，你们替我打工，替我干活，俄罗斯的正规军又不行，那他当然膨胀。然后只是说普里戈金的激动状态，这个俄罗斯人的意思就是普里戈金疯了，他实在找不到理由了，只能说普里戈金疯了。所以说啊，瓦格纳这个武装暴动，这个起义或者叫反叛，他对俄罗斯对普京的打击啊，你可以参照东方大国，有一个人坐飞机跑了，然后不知道怎么摔下来了，就跟那个事件造成的影响是一样的，有过之而无不及，都是事后没办法解释，你怎么向老百姓解释，越解释越乱。昨天啊，西伯利亚的一个什么汽车拉力赛上面，很多那个车手啊打出了瓦格纳的旗帜，向瓦格纳致敬。今天啊，说在莫斯科高尔基公园举行的毕业典礼上，那些学生啊，就毕业生，他们合影的时候也展开了瓦格纳的旗帜，并伴随着歌曲我是俄罗斯人挥舞瓦格纳的旗帜，表示对瓦格纳的支持。俄罗斯很多地方墙壁上、电线杆上的涂鸦还有贴画，都是瓦格纳的标志，就说明你就很多人呢，他就认为瓦格纳、普里戈金是英雄。你现在怎么说都没用，你光靠这种宣传还不够，还得给普里戈金、给瓦格纳抹黑才行。怎么抹黑呢？就说这帮人是恐怖分子，因为啊，他们的这个个人膨胀、个人的需求得不到满足，所以他们对俄罗斯、对国家充满了仇恨，要报复社会。所以现在有人在散布啊，散布什么呢？说俄罗斯国内啊，现在担心瓦格纳武装分子在策划袭击价值30亿英镑的克里米亚大桥。啊，咱们上一期节目介绍了这个克里米亚的俄罗斯人呢，现在就是排队要离开克里米亚，通过克里米亚大桥啊，克赤大桥，现在排了10公里长。原来啊，原因在这儿，他们中间在流传呢，说这个瓦格纳这些武装分子要袭击克里米亚大桥，要把克里米亚大桥炸掉。现在在那个克里米亚大桥两端执勤的这个军警啊，在每辆车每辆车的检查有没有爆炸物。莫斯科处于高度戒备状态，瓦格纳叛军在叛变后被普京砍掉了雇佣军，担心心怀不满的瓦格纳叛军可能策划袭击。现在人们担心瓦格纳武装分子可能会发动袭击，因为他们愤怒于普京可能会违背与普里戈金达成的协议，以换取上个月停止武装叛乱的条件。俄罗斯很多这个军事频道啊说啊，显然克里米亚预计会出现破坏分子，这些破坏分子很可能来自俄罗斯，而现在俄罗斯最可怕的破坏者又是谁呢？没错，瓦格纳叛乱分子。有可能一些细心的人向俄罗斯联邦安全局传递了瓦格纳派正准备向克里米亚运送炸药和弹药的信息，因为克里姆林宫方面的协议尚未得到充分执行啊。这些媒体说啊，对大桥的大量搜查，包括送儿童去做 X 光检查和检查汽车的手提箱，在俄罗斯啊，这些军事频道啊，这些媒体都在流传这样的说法，
说这个瓦格纳呀要炸克里米亚大桥，理由是什么呢？理由就是说，普京啊很明显没有兑现6月24号跟普里戈金之间达成的协议。哎，跟普里戈金达成的协议不就是要法办绍伊古和格拉西莫夫吗？等等啊，那俄罗斯人认为你普京现在又没有法办绍伊古和格拉西莫夫，显然是违背了跟普里戈金之间达成的协议。那么他们就认为，那瓦格纳怎么可能善罢甘休呢？他一定会报复俄罗斯，报复普京。那他怎么报复呢？那就是要炸克里米亚大桥。你看，传得有鼻子有眼，乱了。现在以往克里米亚大桥那都是乌克兰人炸的，乌克兰人特权呢、啊？那大桥被炸一定是乌克兰人炸的。现在如果大桥有问题，那就是瓦格纳干的。我个人认为啊，这个普里戈金啊，他虽然叛乱，他虽然对普京啊心有怨恨，哎，因为他没有遵守诺言嘛。但是普里戈金他还是个叫俄罗斯民族主义分子，他反普京、反绍伊古，并不代表他反俄，这是两码事。所以说他炸克里米亚大桥逻辑上说不通，除非他反俄，他我现在反正我就是报复、泄私愤，已经不是反普京了，更不是反绍伊古。他是反俄。那俄罗斯这边传这样的消息，我认为是俄罗斯啊，是普京啊，宣传机构故意抹黑瓦格纳啊，把瓦格纳往这个俄罗斯人的对立面去推啊，把他描绘成是一个魔鬼，是恐怖分子。以前啊，咱们都看错他了啊，以为他是民族英雄，实际上他们是恐怖分子。昨天啊，咱们介绍了瓦格纳在非洲的业务，今天啊，我看到一篇文章介绍的是瓦格纳在叙利亚的业务。从目前来看，说这个叙利亚是瓦格纳的大本营啊，一点都不算过分。普里戈金叛变以后啊，俄罗斯马上就派出了外交部副部长飞往这个叫大马士革啊，就是叙利亚。那个副外长叫维尔西宁，亲自向巴沙尔阿萨德传递信息啊，瓦格纳派将不在叙利亚自主活动。实际上什么意思呢？就是叙利亚的瓦格纳呀，面临一个选择，要么永久离开叙利亚，要么就是与俄罗斯国防部签订合同啊，跟俄罗斯国防部签订合同之后，你就可以留在叙利亚继续从事原来的事情。那据统计啊，目前至少有2000名瓦格纳留在叙利亚，他们大多数是前苏联国家的人，也有一部分是有战斗经验的塞尔维亚人。瓦格纳还动员了3000多名叙利亚人，就是加入了瓦格纳呀。其中一些人继续在该国服役，一些人在其他国家，就包括乌东战场执行战斗任务。自2015年俄罗斯反恐行动开始以来，瓦格纳一直在叙利亚活动。例如，2016年12月攻占阿勒颇和2017年3月攻占巴尔米拉的过程中，瓦格纳发挥了重要作用。据俄罗斯国防部称啊，在巴尔米拉地面行动中，至少有1000名恐怖组织武装分子被打死，瓦格纳估计损失为几十人。叙利亚军方在俄罗斯军方和瓦格纳的支持下，在贾拉村追查到了恐怖分子头子哈桑。在一次特别行动中，埃米尔及其手下于2017年2月被清算，瓦格纳部队分散在叙利亚各地，巴尔米拉、戴尔祖尔、阿勒颇、哈萨克，甚至大马士革本身都有瓦格纳部队。在叙利亚的瓦格纳月薪估计在1200美元至4000美元之间。叙利亚的瓦格纳部队通常负责保护巴迪亚特沙漠，沙漠就是包括于伊拉克边境地区的石油、天然气和磷酸盐矿床。这个天然气气田啊，位于霍姆斯地区，甚至大马士革附近。磷酸盐矿位于霍姆斯市东部以及叙利亚西部沿海地区。俄罗斯和塞尔维亚公司投资开发这些矿床。2016年以来，在拉塔基亚的萨尔马村设立了一个营地。瓦格纳在叙利亚新兵被送往战区之前，对他们进行训练啊，那这就是个训练营呢。瓦格纳的另一个主要基地位于沿海省份拉塔基亚的拉比亚小镇。瓦格纳部队不仅驻扎在沙漠中，还驻扎在叙利亚北部的缓冲区。该地区由俄罗斯军队与土耳其军队共同控制。瓦格纳的基地之一位于卡米什利市，该市被认为是叙利亚库尔德人自封的首都。显然，未经库尔德当局同意，瓦格纳部队不能出现在这里。阿勒颇和巴尔米拉之战后，俄罗斯与瓦格纳在叙利亚的活动保持距离。2018年，瓦格纳部队袭击了哈沙姆市
和戴尔祖尔省那里有大型油气田。俄罗斯方面已正式明确表示，瓦格纳并非按照其命令行事，而是自主行动。这个恐怕就是这个瓦格纳呀、普里戈金跟绍伊古之间产生矛盾的根源，就是那一次瓦格纳部队为了抢夺这个大型油气田呢，在那儿发动了袭击，但是俄罗斯把这个锅就甩给瓦格纳了。总之跟俄罗斯没关系，他们是擅自行动，不知道是普里戈金瓦格纳背的锅呢，还真的是他们擅自行动。然后很快瓦格纳遭到了美国报复，当时一支多达600人的瓦格纳部队试图封锁从科尼科气田到伊拉克边境的道路。叙利亚民主力量这个就是由美国和北约支持的武装叛乱分子的纵队，本应沿着这条道路通过，那意思就是瓦格纳准备在这条路上伏击他们他们是要去夺取由伊斯兰国武装分子控制的油井。这什么意思呢？实际上就是美国和北约支持的武装叛乱分子本来这个叫叙利亚民主力量，他要通过这条路去夺取由伊斯兰国控制的这个油井油气田。那么瓦格纳恐怕提前得到了消息，他就在这路两边封锁，准备在那儿伏击叙利亚的民主力量。结果呢，当天晚上呢，叙利亚民主力量这支部队他没有过来，过来的却是北约的飞机。这北约的飞机就沿着这条路一顿狂轰乱炸，把整个的瓦格纳的600人全部消灭。所以说普里戈金他就认为有人出卖了他们，本来是在那儿伏击叙利亚民主力量的，就是伏击美国人扶持的这一派，结果反而自己成了这个别人案板人的肉，自己被别人伏击了。那你说普里戈金能受得了吗？600人被消灭，那就是飞机轰炸呀。所以普里戈金就高度怀疑，这是绍伊古把他们的信息透露给了美国。这回大家就知道为什么这个普里戈金死磕绍伊古了吧？前面也说了这个普里戈金控制着瓦格纳想去抢夺那个科尼科大型油气田，那个当时是被伊斯兰国控制，但是这个呢，俄罗斯的国防部显然他跟普里戈金意见不一致。俄罗斯方面正式表示，这个事情跟俄罗斯没关系，就是抢夺这个油气田，他划清界限。所以普里戈金他就有理由认为，这是你绍伊古在后面捣鬼，梁子就这么结下的，冤家宜解不宜结这梁子一旦结下了，就根本解释不清楚。在叙利亚的瓦格纳有很多人是塞尔维亚人，所以这里面又涉及到瓦格纳和塞尔维亚的总统武西奇之间的矛盾。由于这个塞尔维亚人在叙利亚加入瓦格纳之后可能表现还是不错的，实际上有很多瓦格纳本身也在塞尔维亚，当年参加什么波黑战争，所以他们都有这个友谊而且也很熟。在叙利亚本来这个塞尔维亚公司在那儿也开矿，所以说他们之间关系非常复杂。刚才也说了，这个很多叙利亚人都加入了瓦格纳，塞尔维亚人也有很多加入瓦格纳，有3000人。那么你在叙利亚搞的这事儿，武西奇无所谓，他的压力很小。但是瓦格纳决定介入俄乌战争到乌克兰战场，到巴赫穆特之后那他就势必要把全球的瓦格纳士兵要调到乌克兰，那这就国际纠纷就来了，麻烦就来了。第一个，他把很多叙利亚人搞到乌克兰战场，叙利亚倒无所谓那个巴沙尔反正他是铁定了心要跟着普京一起，他不在乎，所以叙利亚人参加瓦格纳，然后在乌克兰作战，巴沙尔不管。但是呢，你塞尔维亚人跑到乌克兰战场跟乌克兰士兵作战，这个武西奇他就没有办法向欧盟交代大家想想是不是这么回事所以武西奇非常生气。去年这个瓦格纳从这个俄罗斯监狱里面招囚犯兵好像是招不上来，他这个伤亡特别大，普里戈金没办法，他又故伎重演了，他又跑到塞尔维亚征兵去了。咱刚才说了，这个以前他们在塞尔维亚征兵，在叙利亚打战，这个没毛病，武西奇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反正是赚钱。但是现在他跑去征兵呢，是要在乌克兰打仗，这一下把这个武西奇惹怒了。普里戈金很厉害他跑到塞尔维亚电视台打广告，征兵广告，加入瓦格纳，一个月月薪5000美金，那很多塞尔维亚人都干，他们除了打仗没有前途没活路。武西奇害怕这个欧盟的反弹，所以他下令所有的塞尔维亚人不能参加瓦格纳，更不能到乌克兰战场打仗，你只要到那去打仗那就是犯罪。所以他就把这个塞尔维亚人在瓦格纳的两个头子在2月
在2023年2月15号，就是塞尔维亚的国庆节当天晚上，把这个塞尔维亚亲俄极右翼瓦格纳组织啊，一把手、二把手直接逮捕。这个吴锡奇啊，反应非常强烈。但是这个瓦格纳呀，他就擅长搞渗透、搞造谣啊。他虽然在塞尔维亚征不了兵，但他仍然散布谣言，说啊，他们瓦格纳要派400名空降兵到科索沃去帮塞族人镇压那个什么阿族。他实际上就是在科索沃啊挑起紧张局势。本来科索沃就是个火药桶，吴锡奇就本来就很头疼啊。结果这个普里戈金、瓦格纳去报复吴锡奇，所以他就在科索沃搞事，散布谣言，说他们瓦格纳要在科索沃要去镇压阿族人。因为大家都相信这个瓦格纳和塞尔维亚关系密切，因为他们在叙利亚嘛干的这事，所以大家深信不疑。2023年啊，这个大概是2、3月份，吴锡奇啊就不停地谴责瓦格纳，谴责普里戈金。那么在吴锡奇的这个强烈要求之下，普里戈金啊只好承认说，瓦格纳里面已经没有了塞尔维亚人，塞尔维亚人都清理干净了，不可能把塞尔维亚人带到乌克兰战场跟乌克兰人作战。最后我们再看看这个普京的大清洗啊，已经开始了。首先一个就是俄罗斯的一个加盟共和国啊，一位高官不明不白的溺水而亡。俄罗斯楚瓦什共和国首席检察官安德烈·福明在伏尔加河游泳时溺水身亡，他在距离岸边150米处心脏停止跳动，救人人员将昏迷不醒的福明救上岸，医生进行了抢救，但没有成功。游泳时他穿着潜水服，并带有救生圈。你说他穿着泳衣，带着救生圈，居然在水里淹死了。关键是啊，这个福明啊，每年都参加伏尔加河游泳活动，他还喜欢游泳，是个游泳健将。本来今年他是计划顺流而下2200米的这个游泳计划，结果就这么不明不白的在伏尔加河上溺亡了。这个恐怕只有普京知道为什么。第二个就是咱们老说的卡德罗夫，这个卡德罗夫啊，现在麻烦大了。最近啊，应该是卡德罗夫的孩子，是他哪个孩子不知道啊，在社交媒体上发了一个推文呢，他的意思好像是让真主啊保佑他的父亲，让他身体尽快好起来。传言啊，卡德罗夫啊可能是肾功能有问题，他那个脸越来越大，憋大了。有人推测恐怕命不久矣啊。关于卡德罗夫的身体状况传言非常多，结果卡德罗夫啊他亲自辟谣，他直播辟谣。大家看着视频啊，卡德罗夫跟车臣的二号人物，他的副手在吃面包啊，实际上就是辟谣嘛。从这个视频可以看出卡德罗夫确实有问题，他不辟谣还好，他这一辟谣啊，尤其是直播，他可能不太会那个瘦脸功能的。我也不知道他用的是 TikTok 直播的还是用什么其他的平台，他应该都有瘦脸功能啊，他应该瘦脸。结果你看那个脸确实有问题，有点不正常，越憋越大。他跟普京合影的时候那个照片显得还比较正常，也可能是修过的，修图了，直播他来不及啊，他也不会用瘦脸功能。那有人就怀疑啊，卡德罗夫啊是中毒了，建议他少往莫斯科跑啊，即使去了莫斯科，水也不要喝，啥都别吃啊，勤洗手，不能抠鼻子、抠脸、抠眼睛，就像那个防新冠病毒一样。这个卢卡申科就吃这亏啊，去一次莫斯科就中毒一次。你看卡德罗夫也是，所以说大家完全有理由怀疑啊，这个卡德罗夫已经中毒了，什么时候结束生命啊，都是普京掌握。关于这个卡德罗夫的结局啊，咱们继续关注。好，这一节嘛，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